个视频价值180元。如果你有缘刷到我这个视频，一定要点关注加收藏。来，今天分享一下不花1分钱把海尔洗衣机显示12门锁故障的维修方法。好，这种问题很简单，我们刚刚用维修助手查了一下12，它就是门锁故障。来，就是这个锁啊，就这个门锁坏了，导致显示12。来，我们现在把它拆下来。好，我们先拆开这个螺丝，这个是固定这个观察圈的啊。来，把这个打开。